最近，芯片半导体领域内可以说是热闹非凡，不断有大事情发生。例如，美国成立半导体芯片联盟，全球主要芯片企业纷纷加入，像三星、台积电以及 ASML 等非美企业也宣布加入，这让外界大开眼界，认为美要搞事情。结果果然如此，在美半导体联盟成立没多久，半导体芯片领域内就发生了三件大事情。其中ASML 是全球唯一一家高端光刻机生产制造商，其工厂一直都在荷兰和美国。但由于 EUV 光刻机产能严重不足， ASML 竟然官宣在韩国投资建设 EUV 光刻机再制造工厂。据了解，所谓的再制造工厂，就是将损坏、折旧的 EUV 光刻机回炉重造，变成全新 EUV 光刻机。同时ASML 还将帮助韩国培养200名光刻机人才。在芯片制造技术方面， IBM 发布了全球首个2纳米芯片制造技术。由于 IBM 已经放弃了晶圆代工，与三星、英特尔合作制造芯片，这意味着 IBM 的技术会给三星和英特尔。而台积电在3纳米芯片方面也取得新进展，由于3纳米芯片发展超出了预期，台积电将会在今年第三季度试产3纳米芯片，2022年正式量产。最主要的是，三星已经宣布在美国建设3纳米芯片生产线，而台积电董事会也在商议在美国建设3纳米芯片生产线事宜。也就是说，美半导体联盟成立后，台积电、ASML、三星等企业半导体芯片企业也开始抱团发展了，纷纷建厂、扩产等，这明显是想牢掌控全球半导体芯片产业。对此，中国院士就明确紧张地表示，该团结了，不能再各自为战了。因为美系半导体企业已经很先进的，但仍在抱团发展，互相支持。另外，中国院士也表示，因为半导体芯片技术主要掌握在美手中，同时光刻机等技术突破难度大，并非几家企业全力就能解决的事情。例如，半导体芯片产业是中国企业的软肋，因为在芯片方面，中国企业在各方面都比较弱，像工业设计软件、晶圆半导体材料以及光刻机设备等。尤其是光刻机设备，中高端光刻机都掌握在 ASML 手中，而 EUV 光刻机迟迟无法交给中国厂商，严重阻碍中国芯片产业的发展。但是要想实现 EUV 光刻机自主研发生产，这不是一两家企业能够实现，必须举全国之力、全产业之力。毕竟 EUV 光刻机涉及的技术和元器件实在太多了。其次，中国厂商在芯片方面，在购买高通、英特尔等企业芯片的同时，也希望能自主创新，采购一定量的中国国产芯片，从而支持中国内部企业的发展。中国院士主要是担心中国产芯片起步本身就晚，如果中国国内厂商还不支持的话，一味的采用高通或者英特尔等企业的芯片，可能中国产芯片就完全无法崛起了。喜欢我们的内容的话，请记得订阅、按赞和分享。